研习。那接下来我想要跟你们来去先讲一个就是筛选的观念，因为这个资料里面它牵涉到就是说国家地区别，它有亚洲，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我要稍微先解释一下，就是因为我没有做资料清理，我现在又不能先给你那个资料清理的档案，因为我想至少等一张仪表板画完，画完之后，我希望我们要继续延伸到进口分析完毕，是不是还有出口分析？然后接下来就是我要去算所谓的顺差还是逆差，这叫做贸易顺差，也就是进口大于出口是什么？逆差，听得懂吗？进口是不好的，了解哦。像例如说，我们台湾有什么资源？没有什么资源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全部都是靠进口，可是我们出口表现的也很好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所以在那个什么90年代什么亚洲四小龙，可是从那个时候之后啊，我们的出口就是表现就其实还是很好，但是就是有其他国家比我们更好，是这样子。那我们现在重点我要讲的就是说，我们刚拿到资料其实可以继续进入到这个转换资料里面，你去看一下，以进口来去看的话，这个亚洲跟中国大陆并在一起的话，它就会产生什么？重复计算。重复计算知道是什么意思哦？就跟那个总价，如果你这边有总价是一样的意思，有全球，哇，那就是三次计算的。因为全球包含亚洲，亚洲包含中国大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只是举这样子的一个例子，就是说这个值跟这个值啊，其实是亚洲各国家就是二植物产品的加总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好，所以变成说两个值放在这边，所以呢，我暂时为了不去解决这个问题，我暂时先把国家地区别的亚洲那个州，只要出现州全部都筛选掉。所以怎么做这件事呢？就是我在所有的计算里面，所有的计算是不是说只有这个的计算哦，这个计算要不要把那个州先拿掉？要，这张图也要，这张图也要，每一张都要。那既然是每一张都要，干脆我就做筛选，做在所有页面上的筛选，可以了解哦。好，所以就把这个国家进口的国家地区别搬到所有页面的筛选，然后请你勾全选，把那个出现的中美洲拿掉。等一下，你仔细看这个亚洲，我现在刻意先去找亚洲，把亚洲拿掉，北美洲拿掉，只要看到洲的都要拿掉。只要你做这一次就好，亚洲仔细看哦，亚洲一拿掉，对不对？亚洲拿掉了，好，你这样子可以做到各国家的一个比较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这个南美洲拿掉，欧洲拿掉，
欧盟，这两个都拿掉好了。欧盟，哦，不对哦，欧盟不能拿掉。欧盟是很多国家组成的，好，所以欧盟不要拿掉好了。检查一下还有没有拿掉的。非洲拿掉，虽然它不多，但是还是要拿掉才会在统计上面产生比较公平。北美洲、中美洲，我都拿掉了。大洋洲，大洋洲拿掉，中美洲拿掉了，北美洲。好，可以吗？只要做这件事就好了，就是说，这样我就不去做那个前面的数据清理，这也是一个替代的方案嘛。好，这样子后面所有的图都是正确。你有没有发现哦？趋势是一致的。我拿掉州的一个统计资料，这边所看到的。趋势并没有改变，趋势是不会改变的，可以了解吗？好，那但是这张图因为是用比例来去看，是不是就相对正确多了？好，跟我们贸易最有关系的国家是那个，就是这么多年来最有贸易关系的，就是中国大陆、日本。新南向18国，东协10国，中东、美国有这种感觉，这前面几乎都是亚洲，就是亚洲大概已经占了一半，可以了解哦。好，这是这张图告诉我们的资讯。好，我们就请你先动手做到这边，就是把筛选。筛选分很多种筛选，此视觉效果上的筛选，还有最下面这个所有页面的筛选，请把这个国家地区搬进来。搬进来之后呢，请你把那个大洋洲，就是各，只要后面有洲的，全部都先拿掉，这样你的所有图才是正确的。好，请你们动手做一下。